各位学员，大家好，我是高万堂高老师。那么，再度感谢您来到我的课程。那么，这个单元，那么我想带领你来看看我们怎么使用这个 EIT 造型，啊，就是怎么样子的使用 EIT 造型。那么，使用呢，啊，我们就是。针对 EID 造型，那么来谈一谈内涵，怎么样把这个内涵套到这个造型上面？那内涵呢，就是 content 啊，内容的意思。OK，那在这一个单元呢，我把它分为三个阶段。第一个阶段呢，是借由你已经很熟悉的 class。我们目前啊，大家都会使用这个类啊，这个类，譬如说啊，建立一个 class 啊，叫做吉普车啊，这个车的这个类，这是一个 class 啊，然后呢，会来啊，给一个大括号。会来定义啊许多代码在里头，那这是大家会用这个 class。那在这个 class 呢，我们今天要特别来说明这个 class 的内涵，好，那把它来看看怎么把内涵放到这个 class 里头。当我们会把内涵放到 class，当然同样的道理，我们 EIT 造型。也是一样，把内涵把它放进来这个 EIT 造型。因此，你目前已经会用 class 了，一定会把内涵放到 class 里头。当然，你也会把内涵放到 EIT 造型。所以，它的两个的用途角色，是一样的。现在，我们就来针对。这个你所熟悉的 class 来做个详细的说明。我们的目标还是一样，说明怎么样把内涵跟类把它结合在一起，也就是把内涵放进去这个类里头。所以我们再回顾一下，我们在前面几节课程，我们曾经用心介绍过 class。有了 class 之后呢，我们就可以啊理解这个基类，哎，理解这个子类。那基类子类中间有个接口，有个接口。啊，那这个接口呢，就是一个叫做纯粹的啊抽象类啊，就是。啊，纯粹的这个啊抽象类，啊纯粹抽象类，所以呢，接口呢其实也是一个类，所以一个类、两个类、三个类，所以呢，这个基本结构呢是其实是由三个类所构成的，啊，那这个结构呢就是衍生出来。我们就另外给它取一个名字，叫 EIT 造型。所以 EIT 造型呢，其实是由三个类所构成的，三个类所构成的。好，那我们现在来看这个类。啊，这个 class 呢，其实是一个小的造型，所以 class 也是一个造型。OK。那这个造型呢，就相当于这个啊集装箱，相当于这个这等一下会来说明。那我们现在先来看这个类呢，它的啊基本的结构，这边是写的是啊类的名字，然后它要两个基本的要项啊，基本的要素。一个叫做
data item， 一个是 function， 啊 function， OK， 好，那所以在这个类的造型，它有这一个两个基本的要素，一个是 data item， 一个是 function， 那这个就是类的造型。所以呢，我们来说明这个类，它本身有它的结构，有它的类型啊，它的形式。那我们可以把各式各样的内涵啊，把它这个放到这个类里头，放到这个类里头。所以类的造型呢，就像集装箱，就像说我们可以把鞋子放进集装箱，也可以把袜子放进集装箱。所以集装箱就是一种造型，那么袜子可以把它放进去，袜子叫内容，哦，这叫什么内涵啊？所以这个内涵呢，啊，鞋子、袜子叫做内涵。那么集装箱的形式呢，啊，一般都是长方形的，啊，然后这个正正方方的，那么它跟那个鞋子呢、袜子呢是无关的。意思说，你同样一组集装箱，你可以把内涵抽掉，把袜子拿出来，再把它放鞋子进去。同样的集装箱，你把鞋子拿出来，可以放咖啡进去，可以放其他的东西进去。啊，所以集装箱它的形式呢，跟内涵是无关的。啊，内涵是可以换的，这个形式是固定的。所以我们就来看这个类的造型，这是刚刚所看过的，啊，类的造型在这里 ，OK。那这个不同的内涵，这个内涵呢，就是吉普车。那么吉普车呢的内涵，把它放进这个集装箱里头，好，好，那是属于 class 这种形式的集装箱。那么我们也可以把轮胎放进去这种形式的另外一组集装箱，啊，那这一组集装箱叫做轮胎的集装箱。我们也可以把枫叶放进去同样这种类造型的集装箱，这种我们称为叫做枫叶类，或者是枫叶集装箱，啊，枫叶集装箱。所以我们可以看得出来，这个内涵加上类的造型，就会等于一个啊，我们大家很熟悉的这个具象的这个具象的类啊，具象的类。那这是大家很熟悉的，我们这个定义一个叫做吉普车的这个类，那这个叫资料项，有主人的名称，有厂牌，那么有它的函数可以启动跟按喇叭 ，OK， 那这是大家所熟悉的类。那这个类呢，啊，是由内涵加上这个类造型所组合而成的。同样的类造型呢，我们把它加上不同的内涵，啊，你看，加上轮胎的内涵，一样的造型，就得出呢另外一种具象的类啊，另外一个具象的类，这叫做吉普车的轮胎。同样的类造型，加上了不同内涵，得出不同的具象的类。那这里头呢，它的 data item 叫价钱、厂牌型号，还有其他的功能、其他的函数啊，叫做啊，同样的类造型配套不同的内涵，它就得出不一样的具象类。再来，同样的类造型啊，这边的类造型还是一样，但是配上不同的内涵，得出呢叫做枫叶类啊，好像把袜子放进去集装箱，这叫做袜子集装箱。所以这里啊，枫叶有它的颜色，有它的大小，有它的种类，还有它会飞。好了，刚刚已经说明的内涵跟类，这个大家都已经很熟悉的，现在再把它扩大，啊，把这个类呢
扩大，变成比较大的造型，叫做 EIT。 那我们待会呢也会来说明怎么样把各式各样的内涵把它放进去 EIT 造型这种比较大的集装箱。所以 EIT 造型我们就来回忆一下，这是基类，这是子类，这 EIT 造型的基础。然后这是接口，这个是一个卡损函数，这是抽象的函数 OK。 然后透过卡损函数呢就可以启动IOC 的机制，让这个基类可以扣到子类的这个函数里头的代码。那这就是我们的 EIT 造型，我只是再帮你复习一下。好，那这一个EIT 造型呢其实就是一个类造型再一个另外一个类造型，所以 EIT 造型是由类造型所组合而成的组合而成的 OK。 那这个接口呢其实接口也是一个大家都知道接口就是一个纯粹抽象类，所以接口本身也是一个类所以总共由三个类造型所构成三个类造型所构成的。那么我们再来看看刚刚所看到这一个是标准型，我们称为叫基本的EIT 造型的一个基本型。那在这个基本型当中，我们如果把这一个接口盘拉出来变成一个圆圈，那这个就是我们的一个变形，就是把这一个接口把它拉出来成为一个圆圈代表这个接口，那这样子就是我们新的造型 OK。 那待会马上会来看这个变形，那我们现在再把它做个说明。那么 EIT 造型呢就是一个比类还要大的集装箱，刚刚看到这个 EIT 造型是由三个类造型所组成的，是由三个类造型所组成的那同样的集装箱呢这种 EIT 造型集装箱也有一种不同的变形就是刚刚我们所看到的，再回味一下，这里就是我们的变形会把这个东西把它拉出来把它拉出来变成一个独立的接口。那我们现在就来看看这个变形咯，这里刚刚是在这里有一个 operation 有没有的函数，然后再把这个函数抓出来把这个函数呢抓出来定义在这里那这就是一个 EIT 的造型那这里就是 implement 的关系 OK。 这个我们在上一次也提到过了 OK。 这是它的基本的变形 OK。 那我们再来看另外一个变形另外一个变形就是这样子。那这个什么意思呢原来这边是一个圆圈，那这个圆圈本身我们讲这圆圈是接口接口，那接口呢就是一个纯粹抽象类所以接口就是一个纯粹抽象类，所以接口呢都可以表现成一个类那这个类呢因为它的本质还是接口，只是它的形状是一个方形的这个类的形状，所以我们称为叫做接口类就是把这个圆圈把它变成一个类，那变成一个类叫纯粹抽象类，所以这个函数呢都是抽象函数 OK。 那这就是 EIT 的一个变形，那这个变形呢有另外一个用途，为什么会变这样子呢常常会这个样子，就是说这是一个抽象的函数，但是我们常常会增加这个具象的函数
增加迹象的函数，所以这是一个有代码的函数。那这有两种用途，一种是给鸡类啊，或者是给其他的类来调用的，那么它再来调用它，那么它再透过 IOC 来调用这个子类的 operation 啊，也就是说从这里往这边调用这个函数，再来调用它，再来调用它，那这是一种用途。那另外用途呢，是给子类的函数可以回来调用这个函数，可以回来调用这个函数。好，那这样的用意在哪里？就是可以复用鸡类里头的叫做 reuse 的这个迹象函数，它可以来 call 它。那 call 它的用意是什么呢？就是这个迹象函数呢，啊，已经写在鸡类了，那么子类就可以不用再写了，它直接调用就可以了。因此呢，可以节省子类开发的负担，啊，可以这个节省子类开发的负担，因为上面已经写了，子类就不用再写这个函数，直接调用就可以了。OK。好，那我们现在已经了解了啊 EIT 的这个集装箱的造型啊的形状，接下来我们准备把各式各样的内涵把它装进去这个集装箱里头。所以我们首先看到一个范例，这个范例大家已经熟悉了，我们把现成这个内涵来加上 EIT 这个集装箱，所以这就是你已经很熟悉了，这个是一个线程，那这是一个小线程要执行的任务。好，那这就是鸡类子类，然后这边是 IOC 啊，然后这个是 I， 所以它是一个 EIT 的造型，那里头的内涵就是线程，创建一个小线程去执行这个 task 这个任务。 OK， 那么再来看第二个例子呢，就是把 UI 这个内涵再加上 EIT 造型，也就是把一个新的内涵把它放进去 EIT 造型里头。那这里头你可以看得出来啊，这就是一个一啊，一个一 and I 就是这个啊，这个抽象函数啊，抽象函数 OK 然后这一个呢就可以透过 IOC 来调用这个子类的工作，所以这一个本身是一个 EIT 造型，是一个 EIT 造型 OK。 那所以这里当我们要画图的时候，要在手机上面产生一个画面来画图形的时候，就会啊把这个我们的内涵把它放进这个 EIT 造型，就会变成一个啊具象的这样的结构啊，也就是一个有内涵的 EIT 造型，好像是一个里头装的袜子的集装箱。那这就是你看到，这就是鸡类，这就是子类，然后这是啊鸡类子类的一个扩充结构。那这就是看得出来，这个所表达的就是一个 EIT 的造型。那么这个内部呢，就是它的内涵啊，就是它的内涵。这整个我们把内涵放进去这一个啊 EIT。造型里头，啊 ，EIT 的造型里头，那这个都是内涵的一部分啊，内涵的一部分。好，接下来我们再来看第三个例子，我们把刚刚的两个不同内涵的 EIT 造型，好像是一个是袜子的集装箱，一个是鞋子的集装箱。现在把这两个集装箱把它组合在一起啊，那你可以看得出来吗？
这里有两个 EIT 造型，啊，看得出来吗？啊，我们先看一下后面，这等一下再说明。这个有没有看出来？这就是两个 EIT 造型啊。那上面这一个就是 Iron， 这个卡损函数有没有看出来？所以它要写在这，卡损函数有没有？那么这里 thread 刚刚有没有看过了？这是卡损函数在这里啊，这卡损函数对不对？所以它构成两个 EIT， 把它结合在一起啊，所以。啊，这就是我们要来说明一下这个内涵到底是什么，所以我们再回头啊，再回头。哦，原来这样的就是有一个 thread 的造型啊，这 thread 的造型呢，这个啊加上 thread 的造型加上一个 view 的造型组合起来，好像是一个 thread 的集装箱。加上一个 view 的集装箱，把它做组合，那组合起来就可以做一个叫做双线程的绘图的循环。这是在做游戏的时候需要有一个游戏的回圈啊，叫做 game loop 啊 game loop。 那这个时候我们就用这两个组合起来啊，组合起来。在这里我说明一下，在游戏的应用软件上啊，用 thread 的造型，这个造型的目的呢，就是来创建一个小线程，是由主线程啊，主线程又称为 UI 线程啊所诞生的。那么这个游戏呢有一个叫主控的循环，叫做 game loop 啊，叫 game loop 啊，然后这个 UI 线程呢就可以来专注于这个啊UI 的这个事件的回应，那么由小线程呢来控制这个啊 game 的这个画图啊，控制 game 的画图。所以我们再回头一下，再回头一下，在这里，所以呢这个过程是这样子的，这个 draw 呢来 call 它，然后接下来是透过 on draw 的 call 到这里。然后再来 call start， call 到它，再来 call 它，再往下 call 到这里，然后再 call 到啊这一个，再 call 到这里，所以它的顺序是一、二、三、四啊 ，OK， 是这样的一个动作，那这样就可以产生一个小线程啊来执行这一个 update 的动作。这是在画图的这个画图的部分呢啊，在 update 图形部分是由小线程来执行的啊，执行，所以这是小线程啊，这是主线程啊，主线程来调用 star， 由它产生一个小线程来执行这个 run， OK。 这就是所谓的 game loop， 就是任何游戏都会有这样的一个回圈，这就是刚刚讲过的。那这就是把它以造型的 EID 造型的角度来看它的啊。那么我们讲完了这个 EID 造型跟它的内涵，现在来做个总结。那这里说明造型的特性就是形式呢只有一种主要的形，那么它有几个变形，那么还有它的形式是非常简单的，也就是说像这个类的造型呢只有两个要素，一个是 data， 一个是 function。 那么如果是 EIT 造型呢，就是有基类、子类啊，加上接口啊，总共有三个要素，所以它的这个结构很简单，但是可以放进去各式各样的内涵，叫做这个内涵很复杂多变。然后呢它可以像刚刚一样把两个 EIT 啊加在一起组合起来，甚至三个 EIT 也可以
做无限的重复组合。那这样的一个造型呢，就是在原子啊，在物理上的原子也是一样的造型啊，所以把这个氢啊，把它加上这个造型叫做氢原子，把氧呢啊这个内含加上这个造型变氧原子。同样的，奇远结剂也是一种造型啊，奇远结剂。那我们来看一下，你看这个李白把他的创意加上这个七言绝句，就等于李白的诗。那么把杜甫的创意加上七言的绝句的造型，就等于啊杜甫的诗啊。那么诗就是同样的造型，加上李白、杜甫的这一个内涵，这个叫做内涵。OK， 那这样子就是我们可以从这个诗里头可以了解啊这个造型的意义，那也可以了解 EIT 这个造型的意义。好，那我们就暂时讲到这里啊，谢谢各位。